今天来分享一期学生党早8人必同的懒人必备半成品美食。首先是这个核桃包，它的这个外皮吃起来特别的蓬松暄软，一口咬下去里边全部都是它的这个核桃仁儿。平时不喜欢剥核桃的，建议可以买这种核桃包来吃，因为它里边的这个核桃是越嚼越香的那种，很适合现在高中生、初中生。大家可以在拼多多搜索安井核桃包，28块8到手，这样2包，一共有20个。店铺搜索小呆妞食品专营店。接下来就是这个荷叶糯米鸡，早晨起来随便加热一下，就和店里卖的口感是一模一样的，吃起来有一股很清香的荷叶味儿。而且里边的馅料也很多，吃起来并不是很油腻。在拼多多搜索安井荷叶糯米鸡，18块8到手，这样1包，一共有6个。店铺华味洞坊。接着就是这个雪糯米肠了，这个肠我真的超级爱，每次吃这个就感觉好像过年了一样，就很像家里边那个杀猪菜。正好现在也马上过年了，这个上锅蒸熟之后，既可以当一道热菜，也可以当凉菜。搭配上自己的这个小料汁儿，别提有多好吃了。而且它的这个味道吃起来一点儿也不腥。在拼多多搜索东北米肠，16块2到手，这样1斤。店铺延边美食专门店。